准备好了吗，小师弟？放心吧，三师姐，我答应你的事情一定会做到。只是，世人皆知龙都有一个地下世界，其实这里就是一个大型的黑市。除了黑暗交易之外，想要见到陈占天，就必须参加赌王挑战赛。我的父亲就是当年上一任的赌王，他谋害我父亲之后，就变成了龙都新一任的赌王，接着他就掌控了地下世界。 不过这么多年来，我也不知道他的赌技精湛到了什么地步。不过据我所知，挑战他的人都没有成功的，又或者说挑战成功的人都已经死了。哼，那好办，那就夺下他的赌王的宝座。一旦他失去权力的庇佑，便再没有任何价值。三师姐，放心，一切由我。嗯，走吧。 把心借给你啊，降价甩卖喽，一个30万啊，30万一个，哎，还是个厨呢，哎，往这看，往这看了啊，哈哈哈哈，哎，来了，哎，往这看了啊，瞧一瞧，看一看，哈哈，哎，对不起，三师姐。 我没办法袖手旁观，把他放了，钱我给你。你别忘了，这可是地下世界，就算你把他放了，他照样会被抓回来的。哎呦，巧了，在这儿碰见大善人了，给500万你带走。妈的，刚才可不是这个价。没钱啊？没钱你早说呀！切！哎，你等等。 我看这位娘子不错，最少值5000万，要不这样，我给你4500万，你把她带走。想买我身边这位啊？好啊，好啊，拿你的命来换吧。好久没听到有人在我面前装逼了，我出1000万。哎呦，这不是无上吗？钱一阵你进这批，这么快就用完了？之前那几个用了2000就不行了。 希望这次你不要让我失望。哎，你放心啊，这个16岁，身体呀很好，正是花季了。哈哈，不错，我要了。你妈没教过你先来后到吗？死穷逼，给你脸了。认识这个吗？这么多钱你见过吗？爷爷给你3秒钟，在爷爷面前消失。 还有，这女的你给爷爷留下，你很喜欢用钱砸人是吗？巧了，我也喜欢。他有枪，上去给我搞死他！有种你别用枪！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才是枪。你钱很多吗？不多，何成啊！好的。 打人可是很累的。是，我知道我错了。知道该怎么做了？知道怎么做了吗？知道，滚！哎，误会，我是想问问，出多少钱要买？我有说过要买吗？ 哦，原来你知道耍赖啊！刚才你说要买的，哦，原来你知道耍赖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是我不好啊！还按原价30万，你带走。不好意思，我改主意了。人我想要，但钱我又不想给，你说怎么办？妈的，别他妈欺人太甚呢！地下世界不是法外之地，拐卖未成年少女，老子就算是杀了你，也是替天行道。 你滚下！绑上。谢谢你，好心人，以后我就是你的了。我们还有正事要办，自己找出口出去吧。可是，算了，三师姐，救人救到底。知道了，好心人。哎，陈占天就在这里吗？嗯，这里一共4层，他就在最高层。 而且每上一层都需要赢够足够份额的钱。
就这么简单、啊？看似简单，但是赶来这里的人都是高手，所以并没有那么容易。而且这每上一层，所需的筹码都要成倍增加。哎，对了，你的钱带够了吗？要不要给你点？嗨，放心吧，三师姐，花都花不完。这里玩法多变，牌九翻摊清一色，梭哈骰子炸金花。当然了，你可以用你擅长的方式跟别人对决，没有什么具体的规则。那我们分开行动，速战速决。记住，这里鱼龙混杂，小心为上。三师姐，我已经赢够一个亿了，你呢？不多，五个亿。哇，不愧是曾经的赌王之女，厉害。走吧，第二次。验资完成，可以开始赌局了。谢谢啊。挑战在第二层，累计赢取十亿以上金额，即可前往第三层，请。八个，你的不可能是包子，你的除了切的干活，死了死了的。你的除了切的干活，死了死了的。我没有出老千，是你的骰子有问题。你死！别开枪！我认输，我认输。我是未来的赌王，我说你出老千，就是出老千，敢不承认，就让你死了死了的。我来跟你赌一把。哟西，花姑娘，好好好。你想怎么赌？就摇骰子，一局定胜负。可以，够刺激，我喜欢。如果你输了，把衣服给我脱光光。你敢？花姑娘，你的完蛋了，衣服脱光光。你敢打包子开？怎么会？不可能！小贱人，你的出老千。这里可都是监控，你说谁出老千？八哥，我现在就让你杀了杀了的，现在就让你杀了杀了的。小启，这么多年不见，赌技见长啊！陈天，他就是陈天天。既然你自己出来了，你省得老子去找你，狗命拿过来！地下世界暗藏武装力量，不宜现在动手。这么多年不见，你还是一点没变呢。是啊，这么多年我每天都活在噩梦之中。无时无刻不想着怎么杀了你。虽然我不知道你是怎么脱离心魔瘾的，既然你来了，那别怪我当初输的不给你面子。到四层，如果你能赢了我，你父亲的位置我就让给你。好好表现啊，别让我失望。师姐，冷静。他干的，此人不简单。还好我留了一手，希望东风不会让我失望。验资完成，明日可开启第三层挑战。谢谢啊。二位也可移步到客房休息，也可在二段继续参与赌局。这是房卡。只有两间房吗？是的，抱歉，这是根据参赛人数定的。师姐，没事，让他给你挤一间。好心人，我就不能和你一间吗？这个姐姐有点凶，我怕。咱俩一间房，让他自己单独一间。我倒行。
三师姐，不用这么紧张吧。三师姐，我就开个玩笑嘛，我看你太紧张了，豆豆也让你放松，你干嘛打我呀？哎哎，好心人，我睡不着，你能过来陪陪我吗？这不太好吧？来嘛，你就等我睡着之后你再走好不好？求求你了，好心人。拜托拜托，那好吧。赌王大人向你问好。赌王大人向你问好。你没事儿，不然呢？原来你们早就知道了，这不可能！啊、你敢杀我，我师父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你是说赌王吗？你放心，他我也不会放过。别杀我好不好？好心人哥哥，别杀我，我求求你，我什么都听你的。离魂大法。你是从什么时候发现他不对劲的？一开始。真的？当然啊，三师姐，你真当我傻呀？哼，从一开始他伪装成奴隶时，我就知道了，在他的眼神里没有一丝恐惧，演技太差了。哎，倒是师姐你是怎么知道？该不会跟我一样吧？你呀，永远不要小看一个女人的直觉。大家好，我是本次赌王挑战赛第三层的赌局公证人。此次成功获得挑战机会的一共有两人，他们将依次与赌王的大弟子进行赌局对决。现在让我们掌声有请毒蝎先生。谁先来？三师姐你就别上了，他们对你了如指掌，你观战就行，剩下这两场交给我，让我来会会这小蝎子。今天你必须死，是吗？我不信。那试试。试试。怎么不如简单点儿，掷骰子、猜点数，我都行。但我不喜欢墨迹，就按我师姐的规矩，一局定胜负。可以，不过我来咬。开始吧。我来咬。没问题，别废话，开始吧。师父让我速战速决，所以夹住。大哥，就赌你一条命，怎么样？敢不敢跟？哼，蠢货！就为了陈战天的一句话，你他妈连命都不要了。放心，今天死的只会是你，而且你的死相一定非常精彩。哦，是吗？那既然你这么自信，我没有理由不满足你。给，小兰给你。好，有勇气。希望你等下别后悔。后悔？我的字典里没有后悔。猜吧。嗨，我说我的好师姐啊，你哪哪都好，就是缺少点情趣。你知道这赌局最大的魅力在哪吗？就在这一个赌字。如果提前知道结果，那还有什么意思呢？说得很好，可惜你还是难逃一死。所以你到底要猜什么？我猜四五六点到。你给我正经一点。你确定？废话什么？开。买定离手，可别反悔。劈轰掌，这就是劈轰掌，毒蝎的看家绝活。哼，
掌力还不错，练了有些年头。哼，可惜啊，内劲不足，终归是外强中干。不过倒是用在赌桌上嘛，有点意思。混蛋，你不会想反悔吧？反悔？我为什么要反悔？哼。小子，你知道赌局中有一种必胜的方法吗？那就是当你相信自己会赢的时候，那么你一定会赢。哎，别误会啊，我没有说你，说的是我自己。哈哈哈，很遗憾，你输了零点。小，我说过今天你死定了。很遗憾，你输了零点。小，我说过今天你死定了。是吗？再看看清楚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老大，我知道了，你使诈，你完了。来人，他使诈，给我抓起来。小子，赌局就要讲赌局的规矩，愿赌服输。怎么想耍赖啊？陆七，你修炼不易，只可惜为虎作伥。这样吧，老子今天给你个体面的死法，你自裁吧。开始了。你赢了我那又如何？你永远不可能战胜我师父。我师父是无敌的，他才是龙都永恒的王。师父，是我无能，对不住了。你们两个，我明天一定要斩尽杀绝。怎么还没来呀？哦，该不会害怕了吧？也难怪，毕竟面对的是毒王陈占天呀。时间到了，既然他不敢来了，说明他弃权了。宣布结果吧，我赢了。那么本次赌王挑战赛因参赛选手谢虎帅缺席，所以我宣布本次赌王由臣。等一下，谁说我缺席的？参赛者已到齐，那么请双方遵守规则，公平对战，直到一方的筹码清零为止。下面我宣布赌王挑战大赛正式开始。不好意思，临时去打了个方位。陈占天，看看特意为你做的新发型，喜欢吗？油腔滑调了，今天看你怎么死。妈的，一把年纪了整天喊打喊杀，不怕折寿啊？废话少说，开始吧。玩什么？就玩经典港式五张。你要不要验验牌啊？别说我欺负你。哼，不用，你应该还不至于无耻到这。放牌。五十万，给你。弃牌。小子还有套路。最优秀的猎人往往都是以猎物的方式沦陷。小子，跟我斗，你还嫩了点儿。我会先让你膨胀，再让你灭亡。小子，一百万抵住怎么样？都行。别担心。我苏哈，
不愧是赌王，看来是势在必得，有魄力。小子，别以为你故意不看牌，我就怕你。现在你要么跟，要么弃牌。想靠运气赢我陈战天，我既然敢叫战天，连天我都敢干。吓唬我，痴心妄想吧你。苏寒，好，有种！既然如此，再加5000万怎么样？三师姐，去帮我换5000万筹码来。啊，不，1亿。我加1亿。想给我玩心理战？妈的，老子有一对 K， 除非你的底牌是张 A。否则你必死。家子，哈哈哈哈，果然是年轻气盛。小子，你未免太轻敌了，你的想法我已经一览无余了。哈哈哈哈，今天啊就教你一招，